这绝对是资本家最不想让你刷到的视频，看完你就明白为何我们大多数人都会沦为韭菜。故事简直露骨又逆天。且看尖脸老板在摊子上铺好脏布，拿出超级肥皂轻轻一抹，脏布立马焕然一新。出奇的效果让围观的人十分好奇。老板知道仅仅是好奇还不够，于是又放出大招。他往白布倒上厚厚一层颜料，再次拿出超级肥皂轻轻一抹，沾染的颜色瞬间消失。2次亲眼见证打消了所有人的顾虑，于是一个个排队购买。最先到手的屠夫大婶现场验证，满身的油污和血渍瞬间不见。长头发的女人用它来清洗老汉的外套，完全不用水就能让衣服变得雪白。小镇周围的人都知道了超级肥皂的厉害，无论是文人墨客还是达官显贵，他们都闻讯前来购买，就连山里的和尚也忘记了6根清净。一时间，尖脸老板的超级肥皂卖到脱销，他的生意从一个小小的摊子做到一家商店，再从一家商店做成一家公司，超级肥皂俨然成为小镇的流行符号。就连一旁慎之又慎的老爷爷，看到这些比自己有文化和地位的人都变得浑身雪白，他也没忍住掏出了养老钱，把自己和孙女变成了主流颜色。从那以后，大家见面问好不再说你吃了没，而是你洗了没。在这种共同文化的传染下，让红白喜事的队伍遇到一起，都分不清是悲伤还是快乐。随着时间的推移，大家脸上逐渐失去了当初的欣喜和笑容，也弄丢了独立人格的特性。一天，大街上出现一个身穿彩裙的女孩，她的独特很快吸引了大家的注意，大家成群结队在后面追赶。令他们掀翻祖坟也想不到的是，这个小女孩正是尖脸老板的女儿，而曾经那个超级肥皂公司，现在已经变成了超级颜料公司。老板又像从前那样开始展示，他用超级颜料在白布上一抹，白布立马变成了耀眼的红色，群众苦丧的脸上出现了久违的笑容，随后是黄色和蓝色。看到效果如此明显，大家又被成功洗脑，纷纷排起长队购买彩色的超级颜料。历史就这样一次次上演，大家也在心甘情愿中成了一茬又一茬的韭菜，可悲又无奈。